买衣服啦，或是买家具的时候，常常都会面临选色困难。有时候为了省麻烦，就想说选个黑色或白色就好，但没想到就连黑色也分很多种黑，白也有各种不同的白，结果还是要面临一波选择。这一集就来跳脱颜色，看一些透明文具。在色彩心理学上，颜色会对人的心理带来影响，例如让人平静的颜色、热血的颜色，也有些针对在不同情境下进行的色彩研究，例如刺激购买欲望的颜色、增进食欲的颜色，甚至规模再放大一点，都还可以来谈一个城市中公共建设的色彩会对心理以及行为带来什么影响。这些刚好都是我以前研究室在做的研究。每种颜色都有人喜欢，有些物品还会呈现出压倒性的颜色偏好倾向，例如汽车。以台湾来说，白色车子最多，日本也是白色车子最受欢迎。虽然每个人多少都有点颜色偏好，而其中我觉得好球带最广的，好像大家都能够接受的，就是透明。每个喜欢文具的人都拥有透明文具吧，像是尺、三角板这类因为功能上的关系而制作成透明款式的，我们先不去讨论。首先以笔为例，透明笔杆也几乎是每一家厂商推出的笔款里，只要笔杆是塑胶材质，到头来也几乎都会推出透明款。说起透明文具的历史，最早是作为工程以及解说用途而诞生，借由透明的外壳，可以看到内部机构的运作方式，让开发人员发现并排除问题。也可以用来教育业务人员，了解商品的操作等等的，或是用来教育店家，或是在向店家推销时，可以展示自家技术之用。而现代几乎可以说是出于美感目的推出透明款式。使用塑胶材质制造透明文具，现在看起来是理所当然的事。但是在塑胶材质发明之前，是不是就不能制造透明文具了呢？其实不然，在塑胶材质发明以前，自动铅笔就已经问世，但那时候笔杆是用金属制造，为了看到内部的机构，当时的做法就是直接在笔杆上挖洞，是名副其实的透明。在自动铅笔刚发明的年代，藉由这样子的透明设计，让人们了解这项划时代的发明是如何运作之后，我想大家应该都会掏钱买单吧。透明材质的特色就是能够看到内部结构，这是其他颜色笔杆办不到的。既然要看到内部结构，越复杂越能呈现出机械感的，与透明材质搭配的效果就越好。以种类来说，多功能笔、自动铅笔、彩活塞上墨的钢笔、按压式原子笔或钢珠笔，都能借由透明材质把机械结构之美展现出来。不过也有一种情况，并不是要展示机械美，而是要展示出笔中的颜色。这里指的是滴入式上墨的钢笔。滴入式钢笔的笔身内部有一个大容量的墨水容纳空间，加入墨水之后，整支笔的颜色有很大一部分会呈现墨水的颜色，而且在少了活塞结构之后，整个充满墨水的样子比较有视觉震撼，这也是另外一种欣赏乐趣。不过这时候会建议装比较淡的墨水颜色，比较容易看得出色彩表现。那我们再回来看看能表现内部机构的透明文具吧。我忘了是在文具兵部落格还是在书里头有提到过，自动笔的黄金年代是在1980、90年代。然而在进入21世纪之后，却有2款自动铅笔的推出，仿佛又让我回到了那一段黄金时光。其中之一就是库鲁托嘎，这款笔就不用多做介绍了，虽然大家都应该熟到不行，不过我还是用5秒钟带过它的功能。它借由笔芯转动的机制，让笔芯不会只磨同一侧，避免笔画斜角变粗。库鲁托嘎有推出过几次的透明笔杆，分别是2018年推出的库鲁托嘎 Advance 限定版，还有一样是同年推出的库鲁托嘎10周年限定版，以及2021年推出的玻璃色限定版。在此之前，若想要有一支透明笔杆的库鲁托嘎，就只能用改造的方式获得。不过在这几次推出的透明笔杆当中，有一支是最有收藏价值的，那就是2018年推出的库鲁托嘎 Advance 限定版。有2个原因，首先它是第一支透明笔杆的库鲁托嘎，虽然库鲁托嘎10周年限定版也是在2013年推出，但库鲁托嘎 Advance 限定版的发售日期硬是早了1周。
第二，截至目前为止，它仍是唯一的真无色透明库鲁托嘎，其他的透明版本都有带颜色，像是透明黄、透明蓝之类的。由于这几款库鲁托嘎都属于常用款的自动铅笔，限定的数量应该不会太少，但也由于是常用款，买来就是要日常使用的，反而要找到全新或品相好的会比较困难。Delgado 是另外一款大家都很熟的自动铅笔系列，我记得第一次用它的时候，整个有震惊到。就算死命印着笔芯，它就是不会断，完全不夸张，真的像是魔法一样。我觉得这可以列入文具史上的黑科技之一了。Delgado 的透明款就有点意思咯，它在日本国内仅限医用超市贩售，在二手市场上也意外的难找，可能没什么人关注这款限定吧。不过，日本文具经常有所谓的海外版，也就是只在日本以外的区域发售。而在这些海外版当中，还不乏一些不错的产品，甚至有店家会弄回日本卖。这有个专门的术语叫做逆输入。Delgado 的海外版就有推出一款全透明的款式，而且透明程度还比医用版高，就连笔夹都是透明的哦。目前这一系列在市场上的库存仍有不少，不知道会不会逆输入回日本贩售。在所有透明笔杆的按压式圆珠笔当中， Tombow Airpress 是我觉得最帅的一支笔。里面的机构不仅一览无遗，不同零件还用不同颜色搭配，颜色搭配也很不错。它那带着一点点雾面的透明塑料，以及另一个亮点金属线造型笔夹，还有笔夹前端的透明塑胶片，这些细节都丰富了 Airpress 的质感。一般来说，修长的笔比较容易设计的好看，但这支短笔的外形设计确实令人惊艳。不过这是指外形而言， Airpress 的书写感我觉得就是正常表现，加压的效果感觉还好，可能我被 Fisher 的加压笔芯给惯坏了吧。笔芯放一阵子不写，可能会出现较不容易出墨的情况。这时候依照官网所说的，借由笔尾按压动作把压力打进去，看看是不是可以把墨水推出来一点，但效果也比较有限。最根本的解法就是偶尔要写一下这支笔。笔芯的墨水少也算是个小缺点。由于 Airpress 用的笔芯比较短，但是它的笔芯墨水管的粗细与市面上许多笔芯的墨水管相同或接近，所以可以拿别家笔芯来用。只要注意笔尖是否能够从笔头的开孔无碍伸出即可。举例来说，30铅笔的 Jetstream 只要剪成一样长度就可以装上，只不过要等到墨水用少一点才可以剪。而 Midori 的黄铜圆珠笔的笔芯，则是在全新状态下就可以剪来用，不需要等到墨水用掉一部分。如果墨水管太粗的，就自行削掉或磨掉一点厚度即可。只要剪短就可以用。以这一点来说，它可能是目前市面上对于各家笔芯兼容度最高、有主流大厂推出的笔。说不定这还是个优点哦。在这里还是要免责声明一下，像这种不使用原厂笔芯的改装做法，如果造成产品及其周边损坏，或是产品性能下降等情况，请自行负责哦。透明材质最怕变黄，我这支笔从刚推出就买了，也用过一阵子，过了10几年，这种发黄程度我觉得还可以。就算颜色的流行趋势年年在变，但有些颜色总还是能够维持不动人气。透明款的文具，我相信未来还是会一直推出，一直占据各位书桌上的一个位置。如果对于影片内容有任何问题或想法的话，请在留言中告诉我。您的订阅可以成为频道的助力，您的意见可以让频道更好，也欢迎各位把这个影片分享给需要的朋友。文具兵的书桌，下次再见。